也会给公司呢回复法律第一频道。记得订阅我们，并且开启小铃铛，获取最新视频。大家好，我是加州律师李磊，今天跟大家聊一聊，是不是只有富人才需要做信托这个问题。那一提到信托呢，很多人呢就跟富人联系起来了，比如说就会想到马云马化腾这样的商界大佬或者像王菲这样的娱乐明星觉得是不是普通中产呢跟信托就没有什么关系？其实不是这样的。首先呢，我们讲呢，一定要认识到信托它其实是一个合同关系，也就是信托成立人，那通常呢也是呢把资产呢放到信托这样的人，他呢与信托的受托人签订的一份安排资产的合同。这个合同的目的是什么？是要把这个资产的所有权和控制权相分离。因为我们在日常生活中会有这样的一些需要，就是呢没有办法呢，或者说我们不想去直接拥有这个资产，但是同时我们又希望间接的能够控制这个资产这样的话呢，这个我们说信托关系就应运而生了。所以呢这里面要分作几个目的，比如说呢，我们通常大家非常熟悉的生前信托 Living Trust。Living Trust 主要用来呢是代替遗嘱，因为呢在加州或者美国其他的州都有一个 probate 法院的遗产认证程序。那如果呢你没有做信托的话呢当人过世之后，这个遗产不会直接过户给他的这个继承人，那而是需要呢到法院去走程序。所以在加州呢，如果一个人他的个人资产如果超过了166250块这是一个比较低的一个数额，那他呢就需要去经过一个 probate 的程序。所以可以看到呢，很多我们说一般的中产家庭呢，那都是符合这个条件和要求的，这是第一。第二呢，如果要一些比较高级的设计有些人他是有资产保护的需要，比如说他呢结婚在结婚前夕他也担心以后会离婚，希望保护他的婚前资产，或者呢有些朋友做生意，那呢他是怕呢有债权人来追债。有一些朋友呢，他是比如说呢年纪大一些，想享受呢政府的医疗福利Medicare 这些，但是呢政府呢很多福利它是有条件的，就是您生前可以享用，但是呢在您过世之后呢，那政府它会比如说会把您的房产或者是其他您名下的资产收回去作为对政府的一个补偿。那有些人呢，他就是既希望能够享受到政府的福利，同时又希望呢把自己的资产留给呢心爱的人，那这时候就可以用一些呢比较特别的我们说信托手段来达到这个目的。所以大家通常可以听到一些我们叫 Medicaid 的这个 Asset Protection Trust， 就是我说的这一类。好，这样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呢，其实呢在普通一般人的家庭当中，也都是呢不时的是有对信托的需要。那为什么我们说经常会谈到富人用信托，甚至有些人会知道说富人呢有个印象，说富人经常用信托去避税或者说是逃税。那首先呢，这两个概念大家要分清我们说逃税它是一个刑事犯罪的罪行就是他应该交的税他不交。但是呢，我们讲呢这个另外一种避税，那不是这样的，避税是用合法的手段我们生前呢或者在某一个时间段我们做一定的规划，这样降低我们的税负，这个基本上也是呢国家所允许，并且呢很多时候是国会倡导的，因为这可以呢间接的达到我们说一些社会的目的。那很多时候呢国会也是通过这个税收的手段来调节国家的一些发展方向。但是为什么我们讲这个信托经常也会跟这个富人画上画上等号或者联系起来，是因为富人呢用信托最多呢是用它来规避遗产税，也就是做遗产税的规划。我们知道呢，今年呢这个遗产税的免税额呢是1170万美金一个人，所以呢可以呢想象得到呢，您的资产呢要到这个地步以上，才会呢有遗产税的问题。所以这是为什么很多时候确实呢都是呢比较有钱的人，他们呢去用信托，他们去做这样的遗产税规划，那这个规划呢是合情合理的。不过呢随着呢拜登这个政府他的上台，还有呢我们说美国的参众两院呢现在都是民主党控制，要考虑到拜登他的施政纲领当中呢，他是还是比较明确的提出了这个他要至少它是有打算要降低遗产税的免税额。那从现在目前的资料呢，我们推断呢，它大概降低的幅度是从一个人的1170万呢，降到是一个人呢是350万美金的水平。当然也有可能呢是更加呢低。
这个法律呢，应该说啊，我们现在觉得它最有可能呢是在明年的1月1号出台。当然呢，今年也是很有可能的，因为大概国会呢在暑期的时候，他们就会暑期之前大概和暑期之间就会呢开会。那通常我们讲呢，应该如果他想今年就把遗产税降的话，那大概应该是7月份的时候。不过呢，李律师个人觉得这个可能性呢是有的，但是可能性我觉得不是说特别高。当然，我觉得最高的可能性呢，还是到明年的1月1号因为今年还是处在疫情期间。那我相信新政府刚刚上台呢，不大可能会就是马上就去加税，它还有一个缓冲的阶段。同时呢，过往几十年呢，这个遗产税的征收通常都是它的这个遗产税免税额的算法都是按照一整年的。所以呢，如果从今年7月份开始就降低遗产税，从年中开始降呢，应该说是不符合历史的惯例的。当然，这个并不是说法律不允许他这样做，所以呢，我说呢，也是有可能在今年7月份的时候，遗产税免税额就降到一个人350万美金。所以这里也是提醒呢，就很多中产阶级家庭千万不要以为说信托呢跟您没有关系，因为我们通过信托的适当安排呢，是能够呢充分让您在今年的时候去运用现在这样高达呢一个人1170万美金这样的遗产免税额。那如果您今年不用的话，我们说这个遗产税免税额的特点就是you use it or you waste it。如果你不用的话，它就浪费掉了之后的话，遗产税免税额一旦下降之后，那我们说呢，之前今年的这么比较高的遗产税免税额就是用不了了。所以呢，希望呢有这样资产规模的家庭这样的朋友希望您呢现在要关注这个事情，要去联系律师呢要把这个事情搞清楚要做一个这样的遗产税的规划。好了，那我们呢还是会持续的关注遗产税税收政策的发展。那如果大家呢想第一时间知道这些方面的最新消息，那请点击下面的One Minute US Law 订阅我们这个频道。那也可以呢联系呢李磊律师，那我的律所的联系方式呢也在视频的下方。好了，那我们下次再见啦。如果今天的节目对你有帮助，那就帮我们订阅、点赞、分享吧。有任何问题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你的法律问题我最关心。